我知道你在里边，过来看门，罗强。 罗家，公事还是私事？如果公事，竞标时候如果私事，我跟你已经没有私事了。你的事儿。你怎么知道我出事了？都想找我了。他跟你说什么了？ 不重要。那你现在回来干什么？你早干嘛去了？你打乱了我所有的计划。你现在就从我眼前消失，永远消失！我们去找林朝伟。 走。没用了。现在惠康系统里每一份虚假合同里都有我的签字，我逃不掉了。除非这次我能为他赢得三科的项目，否则他就会让我坐牢。如果你是清白的，为什么不报警？ 为什么不去自首呢？我为什么要去自首？我做错什么了？你走吧，我不想说了。听我说，从现在开始，属于你的，不属于你的钱。 不要动，任何账都不要查，听我的，把一切都先停止下来，之后我们去报警。我不知道我涉及到了多少钱的嫁妆，我也不知道林志威在我经手的项目里动了多少手脚，我真的很害怕。相信我。 当做什么都不知道更好，交给我。我会坐很久的牢吗？相信我，你不会坐牢的。等着我。 杰克公司的销售都跑业务去了啊！别喊了，我不是人呐。哎呀，蔡主任，天哪，这才几天不见，肚子就大成这样了，你怎么还上班啊？实话说，家里住得远，公司里医院近，大夫说我就这几天的事儿了。啊，你，哎，行，我跟你说也行。 实话说，我呀，换了个公司，做综合布线的。我想呢，如果杰科拿下了三科，这块业务我想接了。不好意思啊，蔡主任，各个分包公司的事儿都已经谈完了，确定了。这事儿您跟我说，真没什么用。我跟谁说有用啊？方总。 方总，谁呀？新来的，就是方威啊。
你看啊，这也没外人，我可以给你返点回扣。嗯，对呀，嗯，你现在是乙方了，是你求我了。当初你怎么折腾我来着？哎，这话我不爱听了啊，怎么折腾了？怎么样？跟老公商量一下也对，对对对，我觉得我要生了，啊，哎，别生啊！气象局已经发布红色警报了，这里好像电线打不通啊！消防局的人联系上了吗？我马上。喂，崔总到哪儿了？附近城区的情况怎么样了？嗯，对，请你们的负责人马上到事故现场。崔总，特大暴雨已经从昨天晚上下到现在了，降水量已经突破了200毫米。现在我们把所有报警的区域全部都给标了出来，就是这次试点招标的杰克、惠康、利顿，还有……别着急，我知道了。具体是哪家公司的责任？内测阶段。我们就已经把这个区域原本的机械控制泄流阀全部都换成电子的了，但是应急系统还没有上，所以具体是谁的责任，现在还不好划分。这几家公司的负责人都到了吗？已经联系过了，都在赶往现场路上。好，技术部门跟我去趟现场。崔总，您别去，我们去就行。我还是去吧。走。各位啊，如果今天出了事故，谁都逃不了责任。拜托大家一定要打起精神，按我们之前分好的组下探。人都到了吗？到了，到了，到了。崔总，现在已经初步定位了那个问题点，技术人员已经下去了，有问题我们随时就。周瑞呢？我怎么没看到他人呢？联系不上，那就不等了。这样啊，你们下去以后发现问题，不用汇报，先抢修。我再强调一点，一定要注意安全，听到了没有？听到了，听到了。去吧。走，走。乐总，拿着。姐，乐总，等会儿，别去了。乐总，别管我。姐，乐姐，乐总，你一个人下去很危险。继续监测。老曹，老曹，我这个显示水压有一点过高啊，有可能是水量太大造成的，还有一种可能性，有可能是被堵住了。我去下一个监测点看一看啊，你在上面跟着我啊。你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这，我这高跟鞋崴了一下。你知道下管道还不换双鞋？李明进，儿子，你把他带到站人口那边去，别往这里走了。行。我没事，我走啊。走吧，走吧。根据本市气象站发布的气象信息，你到哪儿了？暴雨将持续到明日下午，特发布黄色预警。太难受了，你能不能？
是各相关部门一起做好了防洪，还有相关工作，密切观察影响到变化情况。一旦发现异常情况，请立即高效处理。才到朝阳医院。哎，你们谁在那附近？什么路况？咱俩聊。你们这么堵吗？赶紧回个话。报位，我这儿显示找不到传感器原来的位置了。你那儿呢？但是我这显示还在。太好了，你得把传感器原来的位置告诉我，不然我无法判断水的流向。凭什么？我不可能给你我们的数据信息的。如果你的云计算数据算法没有问题，你应该比我更清楚传感器的位置。哎，台阶，小心台阶。你知道方向吗？哎，你知道方向吗？应该是没信号了。我觉得咱们应该去找罗总去。这时候你跟我说你觉得我们是采集数据的，不是抢修队。罗总不是吩咐了吗？他去取证，我们在一平方公里内排查异常，这儿过不去就原地待命。王一楠，这短时间内很难判断问题的根源在哪，我们原地待命有什么意义？那所有人去找骆总，这儿的工作谁来继续完成？人民重要还是工作重要？
那我打电话请示林总吧。林总，陆总在井下已经工作一段时间了，我们联系不上他。现在有两个选择，要么中断排查，带着公司的人下去找他；要么等交通疏通以后，我们继续完成我们应该完成的复制工作。惠康没了，什么都可以，但是完成任务是最起码的责任。好的，师傅。堵点，甚至有几个堵点。您，区长，那个限流阀，我去找堵点。哎，限流阀在哪？怎么开呀？拿终端设备。老曹会在上面，跟着你移动。红点越多的地方，就是传感器被截流的位置。你记好位置，他会做记录。你信得过我吗？你先问问你信不信得过你自己吧。你去哪儿啊？我去看限流阀。这些年把你给耽误了。没耽误，这是我的选择。我欠你的。都说赢了徒弟，输了师傅，其实我从来没想赢过。林振威设的是个连环套啊，他埋的不光是刘亦凡，还有赵颖，包括洛嘉，他真正想埋掉的是我。成年人的世界里没有童话，每个人都要过自己的坎儿。羽凡如此，若嘉也是如此。刘总，这件事情让我去办吧。他要的不是你，是我，是要我跳进黄河都洗不清。我想好了，三科的案子处理完以后，大不了在惠康的并购上咱们吃点亏，也好对董事们有个交代。如果他想把 ONT 放在坑里埋掉，我宁死也不会答应。如果真的走到那一步，见生死才能出结果的话，那我的选择是死在您前头。你还年轻，你是我最后的退路。
刘总，怎么说，我们都是狙，您才是帅啊。不好意思啊，我车上有老人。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师傅，不好意思，帮个忙行吗？我车上有产妇。师傅，师傅，我车里有产妇，马上就要生了。找人帮忙抬一下行吗？帮帮忙行吗？我车上有产妇。师傅，师傅，不好意思，帮个忙行吗？我车上有产妇，马上就要生了。哎，好好好。哎呀，大家堵车了，帮忙直接抬到医院去。谢谢谢谢。行，不用谢，没问题啊。谁？有病人呢！救命啊！你是谁？救命！你是谁？你是谁？啊！来，拉住，拉住！周瑞，给我讲！你拉住！啊！抓住！你扒住，你扒住，你撑住，你撑住，我马上过来，你撑住了，你撑住，洛江，撑住，如果大人，洛江，你是从哪个出口进去？你是从哪个口进去的？你是哪个口进去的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快点！一定要撑住！啊！慢点，慢点！小心，小心点啊！Hello?
哎，你车不能停这儿！我媳妇马上就生了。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撑住！来，听我指令啊！呼吸，调整好呼吸，把气吸满，吸满，吸满，好，用力，用力，用力！家属给擦擦汗，快安抚一下，安抚一下，给你老婆擦擦汗，来，快，擦，再来，再来啊！我撑住了，你一定要撑住，你撑住啊！我不撑住了。你要撑住。你要什么？老你放手。老秦，我没有知觉。
是焦虑。焦虑什么呢？真不知道以后的日子该怎么过了。那我教你怎么办。你就这么想，不是世界把你关在了这里，而是你把世界关在了外面。你后悔吗？为了我跑到这种地方来。这种地方怎么了？不是挺好的？每天看到人都是活生生的。当你在那个铁塔上装上盒子，你就知道你又跟陌生的人有了联系。老的、少的、男的、女的、高的、矮的，哪怕你根本不认识他们。你赢了。现在你这么说还为时过早，自己认定的能坚持到底，那才算赢吧。那就是我输了呗。退出并不意味着输吧，重新选择也算赢。哎呦！啊！来我一把。想听见扎心的事儿吗？不想。好，那就不说了。说吧。杜恒出事了。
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很长时间了。之前 ONT 大型的项目都是由刘峰拍板，他来实际操作，可见他们两人感情之深。在他出事之前，跟所有的朋友和亲人都绝交了，因为他不想牵连任何人。在你心里 ，ONT 比我的安全更重要，是吗？你什么都不懂。我知道，因为他对我就这样。去找周瑞吧，他能帮你。滚！老觉得他自己是君子。但他忘了这个世界上还有原则。不管怎么说，他不是林正威那样的人吧？这是我妈妈给我的戒指。肖云，肖云，快点啊！孩子早就课快来不及了啊！来啦！哎呀，这地你也不拖一下？我拖，我马上回来拖啊！接着呀！哎，来找爸爸来啊！哎！好的好的，哦，马上到。您放心，我说，你闺女踢我，你管不管呀？踢你了呀？哎，就，我听听。哎，真听。哎呦妈呀！哎呦，我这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吧？告诉你，你想走就走。什么叫我想走就走啊？你让我走，我才走。我从来没说过让你走，是你自己要走的。我什么时候说我要走了？除非是你让我走。别兜圈子了，想走就走吧。谁跟你兜圈子了？你有话就直说，你是不是想让我走？哎呀，绕死我了！其实就走呗。你让我走，我立刻就走。我告诉你，我想走就走吧。我什么时候说我想走了？我现在也没说让你走，是你自己要走。你说你到底让不让我走？你让我走，我现在就走呗。你让我走吗？你要让我走，我马上就走。别说。那你说你到底让不让我走？你要让我走，我马上就走。那你说你到底让不让我走？乌兰察布，北纬39°37到43°28，东经109°16到114°49，国际上把这儿公认为云计算产业发展的黄金纬度，因为在这里，全年平均气温在4.3摄氏度，在不采取任何措施的情况下 ，PUE 值在1.26以下，能够让数据中心的效率发挥得更好。